我有一个从小培养出来的爱好，翻冰箱，哎，把东西码放的整整齐齐的。比如说鸡蛋在右上角，这侧边放饮料，肉放到抽屉里，哎，什么东西缺了就补点啥，什么东西快过期了吃掉。哎呦，这么码一圈之后，我就感觉特别的幸福。当然也不是每次都幸福。有一天呢，我就想给自己做顿饭，结果打开冰箱翻来翻去，最后发现能当主菜的就只剩鸡腿了。当时给我气的呀，我就百感交集。我看着这个鸡腿，我深情地对他说：“我说去你个腿的！”当然调料啊什么的都有。那么做点什么呢？做点什么也得先烧水，咱们边烧边想。好，下面水开了，咱们开盖儿，拿出一个料包，放花椒、姜片、葱节，把这个记好，放入沸水中，再加入鸡腿。水烧开，咱们盖盖煮10分钟。已经煮了10分钟了，那么我们现在呢关火，然后把它焖8分钟。焖的过程当中呢，我们继续切这些东西啊。我们把小米辣呢切成圈儿，这些呢香菜、葱、姜，一会儿我们都切成末。有人说了，说王建国我就不信了，说你冰箱都空了，你到哪儿怎么找这么些个新鲜调料去？不是，我不是说还原那一天的场景吗？又不是真的是那一天。我跟你说，我们现在摄影当然什么都有了，我那边还有4个鸡腿呢，光鸡腿还有4个，你要看吗？你要看吗？你不要看了吧？鸡腿有啥好看的？想切成末，其实我切的末呢，它比较接近于块儿。葱切成葱花，切完收工。现在呢，8分钟它已经焖好了，我们啊开盖儿。咱把鸡腿捞出来，过冰水。当然，在这儿我用的冰水，在家我其实直接就过的凉自来水。这样呢，凉的快一点，而且这个皮啊会比较弹一点。妥了，静置一会儿。鸡腿凉透，捞出来，手洗净擦干，开始把它撕成小条。有人说，哎，撕成小条，多小的条算小条？这个东西呢，其实看个人口感。你拿我来说吧，鸡腿整个吃我都嫌小，但是我觉得鸡腿整个吃它不进味儿啊。咱们大块肉摘下来，都完事之后可以适当的修饰一下，比如说这个血管咱们给扔掉，太粗的这个呢再改成更小的条。好，完成。调酱料喽，我们拿出一个碗，拿出一个勺，这是花椒油1勺，辣椒油1勺。这个花椒油、辣椒油平时我在家都是自己榨的，当然今天现成的。生抽2勺，香醋或者陈醋1勺。我们这个炖鸡腿的汤2勺，但是这个不好弄，咱们换个勺。盐适量，糖1勺，刚切好的小米辣椒圈，各种小末，拿起来拌匀。哎，这味儿！拌匀之后呢，咱们把它淋上去。最后花生碎、白芝麻。闻点哪？这个我在家是每次都撒。好，
已经完成了。哎，有人说，哎，直接这么吃不干吗？想想办法呗，是不是？这锅火重新烧开，我们把这个料包啊拿出来。哎，有人肯定刚才好奇说，哎，你就煮个鸡腿完了就完事儿了，你说你这放个料包干什么？有用没有用？有用没有用？是不是用上了？要不你得捞到什么时候？等的这个过程中呢，我们准备西红柿片、小青菜、黄瓜丝儿。鸡汤开了之后呢，我们呢把这些东西放进去。我通常的习惯是这样的，就是这些东西都不要煮太久，因为啊，这玩意儿本来就都能生吃的东西，咱们不妨就直接尽量保持食材的原味儿。放一点点盐，拿出大汤勺搅拌搅拌，关火，拿出个碗啊，盛出来。清香。我们放点啊，刚才切剩的这些个佐料，废物利用的鸡汤，咱们配上废物利用的葱花，再来点废物利用的白芝麻。这个汤喝起来呀，感觉自己像个废物，不是，感觉自己很节约吧，很节约，好吧？当当当当。我跟你们说呀，那个，这个鸡肉只要没变质，你做成口水鸡，怎样都会好吃。那你不行，你再多加点这些料呗。但你如果要用在冰箱里冻了1个月的鸡腿，然后你拿来熬汤，那汤肯定就不会好喝到哪里去了。只是说能喝，但是那能怎么办呢？不是冰箱里只剩鸡腿了吗？我就想起我小时候有一年过年，半夜也没啥玩的，也是什么都没了，我就去街上啊捡那个邻居放完的那些鞭炮的有没响的那个拿回来放，然后把那些鞭炮的皮拿回来用来烤土豆。虽然非常不建议大家这么做，因为很危险嘛，但是也是什么都没有，就玩的也挺开心的。我觉得你别管，就算是冰箱里什么都没有了，哪怕你的人生里都不剩啥了，我觉得就是也能活得开心，剩什么享受什么呗，不然还能咋办呢？我是博仔，如果有下期的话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做饭可真好玩啊！